1922期征收案引发民间反征收的风暴，却在抗争的过程中，让更多人回头重新凝视故乡，发现故乡的美好。于是，更多人加入，团结的、真心的，一起守护着美丽的老淡海。 在淡海二期征收区内散布着许多废墟工厂，诉说30年前失败的开发政策，让一个工业区大梦终成泡影。这个地区原来有那个工厂，大概有60几间，后来因为产业西移以后呢，这地方剩下的还不到20家的工厂，所以那个很多的废墟工厂呢，现在空的都是变成蚊子馆了，变成很多的荒废，长了很多的杂草。 这些看似无用的工厂建筑，却在10年内由许多艺术家租用进驻，形成一个艺术聚落，成为淡海一项地区特色。那大概4年前呢，我们这边有一个艺术家来到这里，然后发现到这些工厂呢，哎，大家可以利用，所以他们就开始呢，用很低廉的哈这种把那个工厂就租下来，然后他们所有的艺术家目前在这个地方总共有29位。 蔡营是淡海老居民，深爱着故乡。退休之后开始踏查地方，并且在4年前自办社区报来记录淡海的美好。因为我们8年前退休了哈，算是一个小老人了。然后退休以后呢，当初的时候的一个做法就只有一个自己做好自己社区的事。 在4年前，我们开始跟一些文化界或者记者朋友呢，开始来做一个社区的踏查。政府推动淡海二期征收，蔡营心中十分忧虑。当地年轻人卢正忠也是有着相同的担心，两人共同发起淡海二期反征收自救会，一起为故乡努力。因为一期就在我家前面嘛， 以前都是梯田，很漂亮的梯田，这很好的一个那个农作物的梯田嘛。现在整个都被铲平之后，就跟老师讲的，一草一木都没有留。然后会站出来，是因为我接触到之后，对不对？就接触到说，又被通知到说二期要开始动的时候，我就不舍。一老一少开始邀集反征收的村民加入。 同时也带着关心的朋友探查故乡之美，一棵200多年的老榕树，一树成林的壮阔，让人惊艳淡海的生态美景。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一片树林呢，其实只有一棵榕树，一树成林，占地700多坪。然后这棵老榕树的根呢，就在这个地方发源的。哦，那原来呢，旁边有一个土地公庙。 为了让更多故乡青年与外地友人了解淡海的美丽，淡海反征收自救会举办神明绕境活动，邀请农政徐世荣老师前来分享守护土地的价值。因为政府无钱，阿爸要强占咱的啊，强占咱的财产，啊，这是足无合理的，哦，财产是咱的祖公啊放落去。 有什么权利要来给咱们剥削咱的财产？活动中邀请聚落的孩童抬着神轿绕行街巷，重新认识自己生长的故乡。 每位孩子很专心地抬轿，走过故乡的土地，许多家长在一旁鼓励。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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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绕过村道，走进院子，老人开路，小孩抬轿，展现农村传承的动人气息。 街道上，许多年轻人合力搬动稻草扎成的大型动物，这是他们花费几天制作、
计划放到稻田旁，布置农村的艺术景观。我们把头挪到这边来，好吧？来扶一下。这群淡江大学的学生在老师引介下来到淡海，知道村民对征收的忧虑，就主动前来帮忙。怎么知道淡海二期吗？因为我们就是大船系之前有拍摄纪录片，那我们就认识了纪老师。那纪老师在一次过程中就是带我们去记者会，淡海二期反征收记者会，然后后来我就认识他们了，然后我就加入他们的帮忙，因为他们很多就是活动啊什么需要年轻人帮忙。走入淡海，让这群大学生看到古老的农村生活，他们觉得真正的淡水老味道完全保存在淡海农村里。对这整块地区的感觉吗？就是我觉得这才是真正的淡水，就是真正的老淡水。因为像蔡老师讲，他说淡水有三种人嘛，就是一种是在新市镇的人，那他们白天去台北市上班，晚上就回来了。那一种就是在这里真正就是市区这里的人，那一种是老街人。那老街人都在赚钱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这边人反而是比较真感情的。对，我比较喜欢这里那种土地跟土地有连结的感觉。淡江大学黄瑞茂老师说明，在喧嚣的台北城市旁，淡海是一个临近的自然田园。反征收行动不仅是一种反抗，也是一种追寻淡海的真价值。为这个台北整个来看，真难得有真好的这个农业的所在。啊，今仔我想真济啊，全家总动员，哦，咱家囡仔带出来，这嘛是真好的成长的所在。那为什么哦，政府要来甲做一个很大的改变？哦，甲这个所在推掉，啊，变成这个建地。哦，做一个无未来的这个计划，哦，所以过程当中嘛，真侪乡亲吼，伫咱讨论的过程当中，唔是干那讲反对征收啦，嘛希望讲会当来想看卖，哦，咱地方咩来做一个发展。淡海的价值是什么？在政府眼里，淡海是有待开发的荒地，但是在有机农卢建和眼里，淡海是一块天赐的自然宝地，朋友口中的世外桃源。你看嘛，我像这样的环境，你会觉得它像一个荒地吗？就你进来，你会觉得哎，就很放松、很 relax 的、很轻松的，而且感觉也都很不错。哦，像我的客户，他从台北这样过来，他会从马路一进来，他会觉得心里整个豁然开朗，他会觉得，哎，里面还有这样的一个世外桃源的地方。卢建和原本在城市工作，为了陪伴照顾双亲，回到淡海故乡，辛苦地打造一座有机农园。多年来，他的用心与努力让农场的有机蔬菜被新北市政府选定为供应小学的营养午餐，提供自然健康的食物。去年新北市政府哦，伊农业局伊拄好一个想法是讲哦，要来供应这新北市县内的那个中小学营养午餐，每周一餐这样，哦啊，然后他们就去找，哎，结果刚好找到我，哎，我就觉得我就对这个有机非常有兴趣，然后他就开始辅导我。减少食物里程，让孩童就近吃到健康美食，卢建和不断努力创造淡海的新价值，但是碰上征收，土地铲平，农场也将毁掉。因为这么好的一块地方，你就把它铲平，然后铲平来做一些那个无谓的建设，这样太可惜了。不只是只有我觉得可惜了，是很多人都觉得非常可惜。废墟重建的艺术聚落，孩童绕境的世代传承，归乡农夫的有机田园，在老淡海里不断有着新价值产生。
只是政府从未重视，一心打造城镇新梦幻，却遗忘芸芸众生世代守护老淡海的心情。